五届初次见面，请多多指教。校门口就是派出所，这里的孩子一定特别听话吧？请桥上人员尽快离开。这吊桥很恐怖啊！这个光用牵的都快累死人了。上面还有一个，上面还有一个，上面还有一个。Just me, my bike, and the open road. That's right. 大家早，我是 Wendy， 今天又在南投啦。这是南投的 Day 2骑行。昨天啊，本来想说轻松骑，因为今天要骑去万大，结果没想到昨天不小心骑了，好像也是100多吧。哎，睡觉起来都忘记自己骑多少了，大概130我记得，130，然后爬升好像是1300多公尺吧。头七0公里处，麒麟社区。我看到路牌上面写5界路，可以确定啦，导航可以关起来，这条路一直骑，一定就可以到5界，太期待喽！这两旁都是香菇啊，骑在这里很有骑在台中新社的感觉。然后这一段长上坡，又有在桃园也很梯田的感觉。香菇寮里面满满一排一排的香菇包，难怪这里空气中都有一种淡淡的香菇味。给你们看后面啊，沿途的长上坡，前面还是要继续爬坡。我刚看了一下，大概都是7趴8趴。哇，早知道昨天就不要乱绕了。怎么去骑个草屯自行车道的主线，结果绕到不小心100多公里，爬升还给我1300多吧。哎，今天脚有点酸呢。一直陡上啊！别来啊！我真的没空跟你玩了。你在哪里啊？嗨，狗狗，哦，你在那里哦，拜拜，不要追我啦。这里坡度11趴，我真的没有空理那一只狗了。停下来拍一下那个坡度啊，16趴啊，休息一下。这种长上坡啊，不是很擅长。哎呦我的妈！趁机休息一下。前方还有更多坡，看好前方。现在可是很热啊！你看前面那个山头啊，太阳照下来啊，就会像昨天一样很热。还好我这里处于阴凉处啊，这让我想到在新竹爬鱼岛的时候啊，也是早上爬鱼岛，就可以在阴凉处慢慢爬，不会晒到太阳。那我们就好好享受吧。你是狗狗吗？是哎。法治村，法治村就是5界。这山洞很不错哎，竟然有灯，只是这个路面有些地方潮湿，要特别小心啊。从隧道逃出来了，那个隧道还蛮惊险的哦。那个地面上啊，那个路面不是很平，尤其到后段的时候，快要出隧道的时候。又加上地上很潮湿，有些地方积水坑洞，然后有时候来车，哦，那个真的好紧张哦。5界部落布农族着社群，5界初次见面，请多多指教。前方这是5界部落最具代表性的石板屋住宿，也是这里的第1间民宿。你看这个坡，这个长老教会旁边的坡啊，想到什么吗？日月潭那个潭
潭南部落五界桥。从五界桥跨越了浊水溪，那我看到对面有个吊桥啊，当然要再骑个吊桥回去喽。五界吊桥，这吊桥100年盖的，现在15岁喽，当然要在吊桥上骑一段喽。浊水溪。前面那个就是刚刚我们经过的五界桥，那我接下来要上去那个法治国小看一下。结果吊桥前面这边积水啊，这前面有个小瀑布啊，感觉我用牵的也很恐怖哎。我决定再绕回去喽，来去走法治桥上去吧。从五界桥这边看一下五界部落。法治国小，这所在山里的小学，学生人数虽然不多，但棒垒球队成绩很亮眼，也有球员入选垒球国手。校门口就是派出所，这里的孩子一定特别听话吧？五界部落这边的指标真的很清楚，想去哪里都帮你标好了。第一次来也不用太紧张，跟着箭头走就对了。看来这里是很多人会散步到五界吧。经过这片森林啊，还不错，完全不会热。我看到五界的地标了，等一下我要来去拍一下。五界的地标，那我们继续前往五界坝喽。这恐龙也太可爱了吧！圆桥。小空服人数已超过10人，桥上人员尽快离开，避免发生危险。小空服人数已超过10人，请桥上人员尽快离开。这吊桥不止旁边有警告标语，还会无线广播提醒你赶快离开。原本只是想轻松过桥，结果被他一直播，气氛瞬间变得有点紧张。我又来骑吊桥啦！这吊桥很恐怖啊，要非常的专心啊，快速通过。好汉坡，这个只能用牵的，我等一下再来看这几趴。哇，这么陡！看一下这个，我这个光用牵的都快牵不上去了。看一下这个坡度，这个光用牵的都快累死人了。上面还有一个，上面还有一个，上面还有一个。坡度揭晓，17趴，超陡的啦。不该，不该。回头看一下那个陡坡，就这个陡坡，然后下一段陡坡，继续啦。那就边爬坡边来说一下五界这个名字的由来吧。刚看到那一个原住民语不开，不盖。那当初呢，日本人听到这个字呢，就听成觉得很像日文的不开，所以写起来呢就是五界。那是为什么我们现在会叫这个地方叫五界咯？那如果你真的要用中文的发音的话，我刚刚看一开始那个告示牌有写，你可以叫它不开，不开，不开。五界坝这边上面过来有个土地公，看我发现了什么？竟然有饮水机，太棒了！我又把脚踏车扛上来了，当然要让它入镜一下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五界部落和那个思源桥，还有后面那一些山啊，更有感觉了，更是感动啊！这个样子下坡，人家会不会也在划龙舟啊？回程经过思源桥，我决定用走的，结果发现用走的比较恐怖哎，比骑脚踏车还要晃。
前方隧道这有红绿灯啊，这隧道我根本来不及啊，所以我也不知道现在是绿灯还是红灯，在这里等吧，有车子来了。抱歉，不是我不遵守规定啊，是我这脚踏车根本就来不及啊。出来了，还好，这段路其实本来就没什么车啦，所以算是安全。前方又来一个隧道哎 ，Hello， 这隧道的路面丝滑多了。从新武界隧道开始，经过明隧道，再穿过万丰隧道，我就这样从武界来到了曲滨。难得可以这么靠近后方的浊水溪啊！逆骑回来拍一下，这个是曲滨桥。原来曲滨这个名字是因为这里地势稍微平坦，溪流在山谷间弯曲流过，而且河水冰凉。曲滨也就是万丰村，是典型的布农族部落。一听到布农族，就会想到很有特色的石板屋。来到这里，也可以看到石板屋的意象和传统服饰雕像。终于有一点树荫了。从曲滨部落开始，一直到奥万大，我刚看了一下，大概还有450公尺要爬，爬升大概还有450公尺。那距离呢，大概13公里。我觉得这些都还好，就是太热了。刚看了一下温度，35度，体感温度我相信应该37吧，37、38。哇，我真觉得我发烧了，好热。曲滨遗址在1981年开始因为考古挖掘而受到关注，当时出土了石墙、石板棺、陶片、石斧、网坠等文物，让人看见早期高山聚落的生活样貌。从这些遗物推测，当时的居民可能在这里农耕、捕鱼，也进行狩猎，并且适应了山区生活。道路施工啊，它写1公里。浊水溪，我又来跟浊水溪合照了。Hello。离河场这么近，而且这一段的浊水溪跟你们平常看到的不一样哦，这可是海拔840公尺的浊水溪。看到部落最开心的，就是可以买一罐冰冰凉凉的咖啡啊！松林部落、布兰部落2个都对。赛德克族人称这里为布兰，族语中布兰是指该处长满松树的地方。我来到了松林部落，看了一下介绍牌，原来这也是赛德克族。然后我刚又去部落的杂货店买了萨沙亚。奇怪，我怎么每次都在部落的杂货店会看到萨沙亚呢？松林部落，拜拜。那我要认真骑啊，前往奥万大。又来到正中午了，怎么感觉又想睡觉了？哇，这个部落的坡都是很不容易啊。亲爱部落，这名字真的很特别，第一次看到会忍不住想问，为什么叫亲爱？原来是因为战后这里没有参与1930年的雾社事件，所以后来取相亲相爱的意思，命名为亲爱。亲爱部落是泰雅族的万大社，也是泰雅族传统领域最南边的地方。今天这一路先经过武界和曲滨的布农族部落，其中曲滨还是目前公认最北边的布农族部落。接着来到赛德克族的松林部落，再到泰雅族的亲爱部落。短短一段山路，却经过了3个不同族群的部落。好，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10公里。那我刚刚从武界部落到了万丰松林，刚刚那是亲爱部落，那我就要继续往奥万大喽。
这次影片有点长，所以我决定分成2集。下一集我们会先抵达奥万大，再前往有壁虎美誉的雾社水库。别人挑战武岭，我这单车观光组遇到台14线，往左还是往右呢？ I feel like I'm losing my mind. Is everybody in the world blind? Please, Lord, give me a